哎，小叶，你看，牛角海我们每年要来一次，以前怎么没有发现这一块宝地呢？这个地方是一个路基吧，把这个湖分为两半啊。这一块呢，应该是个浅滩啊，因为今年是一个超级大暖冬啊，每天都是红彤彤的大太阳，直到现在开始变天了，但是温度还没有降下来啊。我觉得这样的浅滩应该是个好地方，我们来细看一下啊。钓友留下来的做钓的痕迹啊，蚯蚓盒子，这一排排的树棍子，都是钓友们做的标记啊。今天我们就在这里干啊。将近下午1点了，这个时候再打窝呢，可能没有发窝的时间了。再说刚才用这个5米4的小短竿一试啊，这么深，不到1米啊，打窝呢也容易金鱼，所以说今天直接开。不打窝那怎么诱鱼呢？这是个很重要的问题啊。其实啊，这个鲫鱼尤其是在冬天啊，食量并不是很大。单纯想钓鲫鱼的时候呢，好多钓友他们采用的都是直接拉饵或者搓饵抽窝的方式，窝抽得很准，而且呢也不金鱼啊。这个其实也是个很好的办法。我们今天试试这一招，快到底的时候就抽掉。抽它5分钟啊！来一口了，看，半个小时，第一条就上来了，肥嘟嘟的小白鲫啊！今天可不是奔着这个小鲫鱼来的哦，这个牛角海这么多年了，是从没见得干过，里面的大鲫鱼啊，捞也捞不上，大的据说1、2斤啊，看我们的运气。哎，又来口了，轻轻一个小顿口，我再放一下，来了。哦，这个大一些，哎呀，今天要暴富！这个地方看中了之后啊，果真来鱼很快啊。这个就大了，这个2、3两了嘞，这身材看着就喜人啊。看样子钓鲫鱼啊，最重要的是选好地方啊，有鱼的地方。真的随便抛一抛鱼就来了。当然，我们这种钓法呢，要注意的就是小漂哦。今天用的是1.5克，因为水比较浅，你用大漂扑通扑通的砸，这个鱼它可能惊啊，太浅的水容易跑掉啊。轻轻顿了一口，再忍一下，来了，请放一个口啊。鲫鱼胆子大，鲫鱼呢不像钓鲤鱼啊，它适当吃那种离底一点的饵料。钓的鳞呢有很多好处，从它进窝碰到线组，轻轻的吃一口，到最后销魂的一个大顿口啊，全过程可以体现得淋漓尽致。这个就是钓鲫鱼看漂的乐趣啊！又是一个小口就中哦，这个又可以，哎，别绕竹棍子上面去，还是上去了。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哎，瞧一下吧，小易，这个能不能提呀？啊，跑了，责任你担。哎呀，可以。啊，这个鲫鱼帅呀！又来了，第一口，这条鱼第一个口就吃进去了，一点都没有墨迹。一口入喉，达到这种让鲫鱼一吸就入口的状态，饵料可以拉小一点点，刚好它一个樱桃小嘴一张就进去了，这节奏快呀！哎，哎呦，这个小一些了，干了4、5条了吧？眼看着奔着8两1斤去了，怎么突然又来个小的呢？拿一根大一点的饵料，可能是连着上鱼啊，忽视捕窝了。这个野钓抛竿的节奏啊，得跟着鱼情走啊。鱼来得慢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慢慢的抛，慢慢的守；鱼来得多、胆子大、吃得多的时候，我们这个抛竿的节奏也得跟上，不然把这个窝子钓空了，没鱼了，那不可惜今天这个好运气了。
好，又来一个，飞起来。我脚底下的这条路呢，它一直往湖中间延伸，把这个湖啊又分成了2半。这边是更浅的一个湾子啊。既然今天在浅处能够钓到鱼，我们到这边也来甩一甩啊。这边更浅，在这个地方同样不打窝，看看能不能钓到鱼啊。哎，你看看，你看看这是啥？啊哈！嘿嘿，这鲫鱼一样的大，一样的漂亮啊！啊，看看，哎，我就预估到了，在这个地方呢，一定能够钓到鲫鱼。我对他们的性格算是摸得透透的。其实他们更喜欢，其实这种鲫鱼啊，更喜欢的是那种浅滩啊。只要天气不太冷，他们都会上滩的。哎呀，杆子都有点抢不赢啊！又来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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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来一个！哇，天哪！这边的鲫鱼条条的这么大，更匀呢。又来了，又来了！哎呀，哎呀！沉甸甸的感觉呀！哎，哎呦，跑了你就跑不了，跑不了。强风秀，它那个钩尖内扣，一般不容易脱钩，那么容易跑啊！开玩笑，想跑就不要吃我的钩。又来了，这个地方钓鲫鱼真的得时刻的看着漂哎，像鲤鱼一样噗就下去了，这样的口。钓鲫鱼还会抢杆子的啊！大家见到过这种鱼口没有啊？又来又来！哎呦，这边的鱼口我跟你讲啊，可能是钓友们相对来钓的更少，我感觉这边的鱼口更傻更深口。这钓鲫鱼没难度了啦，太简单了啊！2点半，1个多小时。看样子这个鲫鱼啊，真的哦，选点可能是最具挑战性的。找到这个地方，找到渔村之后啊，钓起来太简单了。我们以前到牛角海找不到地方的时候，像今天这样的鲫鱼，想钓一条都难呢。你家一条龙是不是还有几条发来呀？嘿，可以，全拿回家去啊？可以，全拿回家吧。真的全拿回家？那不行的。你想让它长成你这样的身材啊？把小的放了。好了，留了这些啊。哦呀，谢谢谢谢。